铁刚哼着小曲儿，扛着鱼竿，满心欢喜的回来了。今天钓鱼的收获不错，他迫不及待的想和妻子分享。然而当他打开家门，一股异样的氛围扑面而来，客厅里传来的声音让他心跳骤然加快，那是妻子熟悉却又在此刻无比陌生的声音。他颤抖着脚步缓缓走向院子，门半掩着，里面不堪入目的场景如同一把利刃刺激了他的双眼，愤怒如火山般喷发。铁刚的理智在那一刻完全崩溃，他冲进厨房，拿起小刀，眼睛里只有复仇的火焰。那一对男女惊恐的尖叫着，可铁刚已经完全听不见任何声音，挥起小刀一下又一下。当一切归于平静，整个人仿佛从噩梦中惊醒，可这噩梦却是他亲手铸就。这原本温馨的家如今已成为血腥的地狱，而他的灵魂也在这疯狂中彻底